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2月20，耶利米哀歌3章24节安尼讲：我的心讲，上主是我一切福气的源头，所以我要望听候伊。三甲来祈祷，做愿福气源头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，你是阮的救赎甲帮赞，主啊，你是阮的平安甲欢喜，主啊，你是阮的倚靠甲智慧，阮的所有拢是出自你，因为阮的性命若是离开你，阮所做的就拢空空着活，阮的所有就无算什么。主啊，世上一切荣华富贵，人人拍拼追求的名声地位，想要留住的，却是转眼成空；想要放杀的痛苦、患难、哀伤，颠倒拢无离开。主啊，总是阮要讲，你是阮一切福气的源头，所以阮要望听候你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感谢主，伊是咱一切福气的源头，所以咱就望听候伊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